徛台湾看世界，来看美国的国务卿卢比欧访问到中美洲的国家巴拿马，甲巴拿马的总统穆里诺会谈2点钟。会后，这个穆里诺总统宣布重大的政策，讲2017年甲中国所签署的“一带一路”备忘录，无爱阁继续签了，而且伊嘛当咧调查中国的企业得到2座运河港口的营运权，是毋是有牵涉到官商勾结？若美国的国务卿卢比欧是强调讲，美国袂使嘛袂允准中国共产党继续对巴拿马运河加强控制。前车中实际去巴拿马运河，美国有史以来头一位拉丁裔国务卿，也要讲西班牙话卢比欧就任后头一个出去访问的国家就是巴拿马，主要是要贯彻川普交予伊的这项任务。China's running the Panama Canal. That was not given to China. That was given to Panama foolishly, but they violated the agreement, and we're going to take it back, or something very powerful is going to happen. 卢比欧强调讲，美国袂当嘛袂允准中国共产党继续对巴拿马运河加强控制，而且佫讲无法度接受巴拿马运河的现状，若是无随改变，美国就必须采取必要的措施保护权利。当地时间7日早起，卢比欧甲巴拿马总统穆里诺就美方对巴拿马运河的过路展开讨论，双方官员表情严肃，带有这个封闭感。2点钟后，穆里诺宣布甲中国划清界线。El memorándum de entendimiento del año 2017 sobre la ruta de la seda de Belt and Road Initiative no será renovado por mi gobierno. 另外，穆里诺佫讲，正在调查中国企业得到运河双边港口营运权，敢有官商的勾结，但结果出来会向卢比欧提供更加详细的说明。El Tratado del Canal, en función de lo que ha mencionado el presidente Trump de la presencia china, las consideraciones para que el equipo técnico del canal con el que Estados Unidos designe. 点过嘛，巴拿马的民众指责讲，这是美国对巴拿马的内政直接的干涉。证人卡达卢比欧画像受川普画像出水，川普2.0时代甲中南美洲起争执，就惊讲会互中国利用的机会。Hello， 我是林明瑞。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